一只羊18.8万，你们敢不敢相信？来饱饱眼福吧！一只羊18.8万，把我的头发丝儿都发动起来，我都不敢相信这只羊能值那么多钱。今天是离开赛诺公司的这一天，咱们走的时候买了2只高耙子，这2只耙子其实上是赛诺公司核心群自己选出来的，没扎大牙呢，还属于高子。这个发型请忽略了啊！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赛诺公司的核心的种羊群，支付区。这一群全是种公羊，长得有的好看，有的奇丑无比，但是个顶个都是宝贝。嗨 ，hello， 哎妈呀，嫌弃我呢！买的这2只羔羊有点咳嗽，我买回来想用我的肺炎康给它做一个治疗试一下。我俩开始往回家走着呢，这一路上把我俩给饿的呀。从中午到现在，早晨吃完早饭1只，现在已经是下午的4点钟了，我俩没吃呢。大城市有大城市的好，小地方有小地方的安静。整整的一条双行路的路上，一个车也没有。来吧，票我谁也没扶过，谁就扶我自己。看见没？双向路，一个车也没有。现在是晚上的7点钟，奥利我俩正在回家的路上。Hello， 你俩好。哎。这2只小羊我们已经拉回来了，下车以前先给它打2针，一个是应激的，一个是肺炎康。李总一直不让我拉这2只咳嗽的羊羔子，要把公司的好的种公羊借给我2只，我怕人家那么好的种公羊咱借回来路上拉的再给人家生一场病，所以我们俩决定就买这2只生病的。我有肺炎康，然后我给他打一个强壮素，我想治一下试一试，看看我的这个办法能不能好使。下吧。明天驱虫，明天早晨正好控一控你驱虫得了。左边的这个家伙他比较厉害，看他边走边甩鼻涕，边走边甩鼻涕。9月3号，我们俩赶紧去看看那只羊去。昨天刚好有点忘了，昨天骂了老李一路，这是特小的小事儿也不行了，就赶紧我自己今天吃了点下火的，太火大了。他一句也没接我的茬，一句也没跟我吵。要不特别感谢他的包容吧。哇呀，新的，嗨，哎呀，好看啊！那2个认识我不？我把你们接回来的。你俩咋样？鼻涕回去了，严峰，一针小，来你拿着我看看。看看我们的肺炎康和我们的技术能不能值1万块钱？走吧，知识可以改变命运。靠我的这2天总结出来的经验，再加上我们的肺炎康，我让它能值1万块钱。你们看一下。让我撵撵。来，那么去，让人圈住，让人给圈住了，让人圈住了。这2只萨福克高耙子，他不说是赛诺公司万里挑一的，但肯定至少是千里挑一的极品的高耙子。但凡人家不咳嗽，咱也买不回来，所以有得就有失。有点血吧，红的。这种的肺炎就这种的嘛，就得打。你看，这种的就是嘛。像这种的鼻子里头有血鼻涕的，我也没有十足的把握了。
但是我把他们接回来，我一定会善待他们，尽我的所有的能力去对他们做一个挽救。大家伙兄弟姐妹们，你们觉得我能把他们弄好不？这就是我们草原牧民的生活。喜欢的家人们点个免费的小关注吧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